Roland Go Live Caster， 这是一台导播机引信吗？同时它是一台混音器，它又是一台效果机，可以外接 3.5、6.5 Canon 的麦克风，还有48伏 Phantom Power， 这么多厉害的家伙呢，实现了你这个多机作业的可能，双机作业。再来，我们在这里呢看到了这个是可以外接手机的卡拉大小声，这里接耳机，耳机可以当麦克风，等于有2个麦克风可以用。你耳挂麦的部分可以这边弄，再来就是这里了，大小声监听的大小声，整体的设计简洁有力。这里接你的安卓手机、苹果手机，这里接外部电源，用行动电源供电，接上去这边，它就可以用了。那它可以用了之后呢，每个按键都可以定义。这个是声音，这是全静音，这是不讲话讲话，音乐，这里都可以全定义。这个不行，这个是外部的，这外部的这个另外一只手机把它射进来就可以了。可以把外面的手机射到里面来。再来这边，好了，这么多的东西呢，我们待会呢再帮大家做一下介绍。这个我们有能力帮你做到摄影机吗？这个要有点技术，我们要把它做成摄影机该怎么弄？我们来想办法。就是目前只有手机能进去，那未来呢，我们要做成另外一机是多机的，就是本机之外呢，这里接这一只本机嘛，这里接一只本机，那么这里外接摄影机的技术，这是一键直播、字幕、照片、影片、掌声，这3个是音源定义。硬体介绍到这边，就让我们看现场的介绍。我们把节目交回给主播。